特效系列终于有新的产品了，超赛乌天克斯这一支神鬼特工队绝对是一大亮点，代理版。本体特效腰带、底座跟插销，一直以来只要是乌天克斯的精品，真的尺寸都比较小一小一只，那这一只其实也不例外，它是属于比较偏小的。头雕方面的话，没有话说，还原程度非常非常的高，脸部的表情也算非常到位，就是这一种有点愤怒的这一种脸部表情，加上他的脸部的肌肤还有肌肉线条的部分的阴影，这种肤色的渐层感其实下得非常非常的不错，可以看得出来他的肌肉线条非常分明，以外在线条里面也是添加了许多的阴影感，肌肉线条这边都看得出来，还有额头肌这里，甚至下半部的地方，连握着拳头的这边都有做一个渐层。眉毛、眼睛跟嘴巴、牙齿的涂装都算还不错。那身上的背心、牛角面包这边做工跟涂装也不差，可以看得出来没有一些太大的一个问题。然后他的背心这边的皱褶感拿捏的，我觉得算是相当的好。那整个上半身来讲的话，绝对有在水准之内。护手腕的地方就是黑色，那他的腰带的这里，你是要自己组装上去的。这边的这种皱褶感也是相当的好看。然后下半身裤子的这边裤子也是有下了一个这种渐层，并不是一片的死白。那前面的渐层的颜色算是蛮丰富的，算多样化。这边是一个颜色，到了大腿这边又是一个颜色，等于是有三种不一样的这一种视觉的感觉。那前后的这种颜色是不太相同的，但只是这后面也是有做涂装。鞋子的部分就是雾黑色的鞋，把绑带的地方都做得还算相当不错。那神风特工队特效的部分终于来了，它采用一个比较透明的材质，然后你里面可以看到这种类似这种亮粉的样貌。头雕非常非常之可以，超帅，就是要这种表情，然后超级吓人的样子，然后一个鬼魂，整身都是 bling bling 的亮晶晶的感觉，全部跟地台组装起来的样子的样貌超级无敌搭的，尤其是雾天克斯这样出拳的动作，加神风特工队跟他一样也是一个出拳的动作，透过地台然后结合在一起，你会觉得这个样子真的是非常之好看，超级无敌还原，相当之有气势啊，尤其是这披风飞起来的样子，还有腰带这边飞起来的样子。弹地台两道头发最高高度约在 13.5 公分，
整体评价六颗星，这支布天克斯搭配神风特工队非常非常的绝配。那如果没有神风特工队这个特效的话，想必只有超级赛亚人布天克斯会单调许多。两个这样透过地台搭配呈现出来，而且同样的一个战斗姿势，超级无敌对位。如果你是喜欢布天克斯的话，会非常推荐你可以入手这一款特效的超赛布天克斯，相当之好看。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次再见 ，Love and Peace， 拜拜。